清蒸鲈鱼，尝一口。多少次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一剎那彷彿若有所失的感覺，不知不覺已變淡心裏愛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大家好，财源滚滚，海阔鱼跃，干一个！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